炸厨餐厅全新营业日到来，飞行嘉宾张歆艺前来助阵。家里没人，他径直走进厨房，寻找食材，开始弄火锅，浑然不像客人。姗姗来迟的姐妹们在路上就闻到了香味。听说这儿的日子很苦，张歆艺还带资进组，特地带了400元现金，用于改善生活。摄像头拍的正着，被节目组没收。张歆艺来得很及时，一群厨房小白录制过半，厨房的设备都没弄明白。有洗碗机，何必要手洗？有切丝机，何必要手切？6个人，每晚接待区3桌客人，要从下午3点忙到晚上10点，真是效率极低。张歆艺二姐来了一通整顿，姐姐们在备菜环节得到解放，第一次闲下来，可以坐在芭蕉树旁吹着海风刷手机玩游戏。张歆艺二姐能整顿的只有厨房。夜幕降临，客人推门而入，在张歆艺的厨艺加持下，搞一场火锅自助餐，姐姐们轻松拿捏。节目组还提供了资源包，邀请海南的本土乐队登台演唱，餐厅首次迎来团建订单。面对再度刷新最高人数纪录38人的食客们，店员们选择采用自助餐模式，并邀请琼海本土乐队青岛乐队为大家演唱颇具当地特色的原创歌曲《琼海流》和经典合唱曲目《海阔天空》，将现场气氛带至顶点。不用上菜，还不用唱歌，轻松把钱赚到手。姐姐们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还是自助餐方便。第二天，郑秀妍惊喜回归，8位嘉宾欢聚餐厅，开启青春主题活动日，全员换上校服装扮，制作带有各自回忆的盲盒便当，供食客挑选品尝。张天爱烹饪的是童年的味道地三鲜和锅包肉，郑秀妍制作了妈妈的味道三明治便当盒，唐诗逸则带来了家乡的味道小炒黄牛肉。多彩而富有意义的盲盒便当得顾客们满满的好评。营业结束后，大家手写青春明信片给过去或未来的自己，于文文寄语儿时的自己不必在意别人的眼光。张歆艺祝福小时候的自己为爱和爱好活着。张天爱则坦言自己曾经埋怨经营餐厅父母没空陪自己过儿童节去游乐园，如今才明白他们的不易与爱。读到动情处的张天爱数度泪崩，丈们暖心帮忙，却也被信的内容触动哽咽。记忆深刻的几个场景：一、于文文切洋葱流泪的样子，美的惊人，一抬眼一低头，动人心魄。尽管对她的美早已有了认知，但仍然不得不说，这是我迄今为止在乐海里见到她最美的一刻。上一次像这样被她的美惊艳到失语，还是她浪三家人一起起跑的时候，清冷的破碎感无可比拟。2、玩游戏很有趣，直言直语的最佳损友，是属于家人小分队的和谐相处模式。梦恋掰手腕好玩，鱼丸和二姐推手也好玩，谁付谁的仇，谁争谁的气，倒在人身上的倔强小孩，撒娇的说出你就倒一下，也只有对象是二姐才有的画面吧，谁听到还能不顺势倒下去呢？3、最后写给自己的卡片，可以看到每个人性情和经历上的差异，会为恋恋潇洒的一句我在未来等你，走得别太慢鼓掌，会被小爱写的信感动。误解与和解的亲情总是会引起很多共鸣，会为文文给小时候自己的话深感宽慰。他总是特别让人安心，一直那样坚持笃定的向前，又从来不忘珍惜身边所有。通透自洽，这是我最初在他身上看到的特质，没有变过。4、于老师作为天选综艺人，游戏黑洞实属常规操作，但是在众多可怕惩罚里，偏偏选中了最可爱的那个，也不失为一种上天眷顾。于婉婉，你是这世界上最美最性感的女人，天生丽质，只要你想你就能做到，谁说不是呢？谢谢朋友们的观看，期待你们的订阅、点赞、评论，我们下期再见。